接下来呢，就是谈这个深层核心热疗排毒。深层核心热疗排毒哈，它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效的方式。那它的效果呢，甚至比氢气还要好，还要快。那因为我们的疗法呢，中道自然医学就是把酸根自由基排掉嘛。那么热疗又是一个深层核心热疗，是一个最有效的一个方式。就是说，好，这个深层核心热疗有很多机器可以用，它主要就是把人放在一个舱里面，它会产生一些温度，然后外表不热，可是可以把你的身体热到39度，甚至40度这样。那里面呢会下面这个抽屉会可以收集汗，所以我们人的正常体温是舌下是36.8度到41度，正加减40度 C， 0.4度，肛温是37度。可是呢，我们三温暖它是外面很热，可是你舌下不会生热。我们这种方法是舌下生热，外面不热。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你做三温暖啊，圆盘浴啊，烤箱你会在里面觉得很热，热到60度、70度。如果你带一支温度计进去你发现你的舌下温度提升的时候，你再赶快逃命了。为什么呢？因为你的舌下温度一旦上升，表示你的流汗功能就失去了。我本身是急诊医师，我看过很多的这个热中暑病人，只要我记得有一次病人热到44度，送到医院昏迷，然后呢大便小便失禁。全身是大便，我们就用水龙头冲干净，马上让里面量一下，肛温44度。后来当然就急救到最后就发现说，他温度降了，因为他是军人嘛，转回了军方医院，一个礼拜后就整个都很正常的回来了，没有什么后遗症。所以后来我就发现说，像这种病人来到医院来到急诊中暑的人身上都是干的。你们要记得中暑的人身上都是干的，温度都是高的。为什么？因为如果他身上是湿的，会流汗就不会中暑了。有汗好流就不会中暑，知道吗？就是怕你喝水喝不够，晒太久，温控中心坏掉了。所以我们这个方法又是不一样我们是热你的红血球，让你身体一下子升温，流汗你就出来了。可是你也不能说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人也会中暑啊所以我们用的光一般上我们讲，大家看这光的可见光嘛，最左边、最右边是红外光，最左边是紫光，再左就是紫外线，最外就是红外线。那么红外线就分 ABC 跟近、中、远红外线这个我们最这个热疗有效的红外线就是这个框框里面的这个可是这个红外线你要把这个B 跟 C 的光滤掉，因为我们这个红外线它分 ABC 近中远， A 就是近， B 就是中，C 就是远。那么1400以下的就是近红外线，800到1400。那么中红外线呢，就是1400到3000，3000到100万就是远红外线。B 跟 C 它就会让我们的身体受伤，一下子我们的身体都会受不了，皮肤会烫伤，所以我们一定要用 A， 要用 A， 要把这个过滤掉，用水过滤掉，同时把这个水冷却，让我们的身体 B 跟 C 不会接触到我们身体。所以我们用的就是这个800到1400nanometer 的这个光这个光你皮肤不会感觉到热，可是你收集出来的汗像这个人左边是正常的汗，正常人的汗，身体健康人的汗。那么这个右边呢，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失眠啊、胃胀气啊、一种莫名其妙很多疾病的人的尿汗。那么你看第一个汗，他是第一次做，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慢慢的好像汗就排干净了那么我们拿他第一次的汗拿来做这个酸碱值跟自由基检测大家看下面这个图下面这个图呢，它的尿是7做完热疗变5，
它的自由基本来没有颜色的变成有颜色了，汗也是很多颜色。这个就是说，我们普通的汗是不会这个样子的哦。你去运动尿也不见得会排很多自由基啊。而我们这个叫做让细胞呕吐，怎么讲呢？就是说，你去运动或者你去做烤箱，你流出来的汗哦，很难有这种很深的颜色的哦。那我们这种方法叫做让细胞逼那个细胞呕吐，就好像你去菜市场买了一包淡水的蛤蜊，你丢点盐巴进去，它就一直吐一直吐，把沙吐干净，不然里面就很多沙这样。这个是我自己的这个尿，哈、哦，你看，我以为我身体很好，每天都在吸氢气呀、啊，哈、哦，很养生啊，我的身体好像也不怎么好，自由基也是很多。那么这一个人呢，他也是一样。这一个癌症，肝癌，电烧过一次，腹腔镜一次，后来长得太多了，医生说不能够电烧了，只能栓塞，三次肝癌三次，长得整个肝满满，你看他的尿是八，哦，哦，做完还是八，自由基排不出来，结果呢，第二天是这样，比较一下，你看就变五了，哦，自由基就自己排，哦，酸也自己排了，这样。他后来到现在为止哈，效果还不错哦。本来应该早已就走人的哈，现在都还维持的还蛮不错。那我们的这个细胞啊，粒线体里面会产生这个叫做热能嘛哈，这个叫做充电器，这个制水机啊，好，这个是粒线体的一个功能。那我们的热疗会帮我们身体做些什么事呢？Blood is the conduit for the transport of oxygen and nutrients to cells and waste products like lactate. 我们这个是红血球，红血球在细胞里面跑啊跑啊。红血球的功能就是把氧气带给我们身体嘛，哈，把废弃物带走啊，二氧化碳啊等等。所以你看哦，这个二氧化红血球它就是一部车，它把这个氧气带给我们身体，然后它这个车呢，把氧气卸下来以后呢。他就把这个脏东西，二氧化碳啊，还有乳酸啊，各种废弃物载回我们的尿里面哈，哦，里面这样。然后呢，他如果说我们这个光哈，热了的光照进来的时候呢，他就加速它排泄卸货，啊，就把热能带到给我们的身体。这个血管是红血球啊，血管里面红血球，氧气跑过来，氧气跑过来以后呢，它就促进我们这个排酸。好，他就把好这个热量，这边最右边的这个是叫做充电器，好，结果充电器它光一照，好，就加速充电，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外面不热哈，里面会热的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把光能变成热能带给我们身体。像这边有一个人哦，他其实只是测试而已哦，哦，他你看他的尿哈是六啊酸碱值。哇，他本来就是没有什么自由基的啊，做完热疗哈，中间那个热疗后的尿就好多自由基哦，这样，他吓了一跳，怎么他身体会这样？啊，然后这个一个高血压的人也是一样，啊，类风湿啊什么哈，自由基好多好多好浓，还好排得出来，啊，这个就是前面讲那一个哈，好，这边一个哈，他就是中风过。中风啊，他觉得还好啊，我没有怎样啊，我只不过中风过而已。结果他一看，哇，尿是八，做完变七，自由基排不出来的，啊，中间第一个左边是热疗前的尿，啊，热疗后的尿呢排了一点点自由基，汗排比较多，所以他就吓到了，这样，哦，怎么他的自由基这么多？所以你的。所以我们看很多病人，一次中风，两次中风，三次中风，都是酸跟自由基过多。好，哦，刚才这个是他太太两个人，哈，哦，都一样，可能吃一样的东西吧。好，哦，这个是恐慌症，他也是一样，啊，哦，恐慌症你看也是排不出来，做完排出来了，哦，啊，就好很多。可是哈，哦，他不是一直恐慌，偶尔发生恐慌这样。这个也是有乳癌，也是你看尿自由基排不出来，酸排不出来是七嘛，做完才排出来，汗也排出来这样，啊，这个是乳癌的病人。这个就是我前面讲的咯，
有一个这个我的朋友教授嘛，哈，他就是尿就是这样，好，还好他自由基有排出来，做完哈，做了一连做三次一天哈，最后自由基排的更多了，这样，好，所以通常很多人第一次不排汗，第二次不排汗，第三次才排很多汗。像这一个人哈，前面有提过大肠癌，你看他也是自由基这样排不出来，好，他这个大肠癌还不是普通的哦，他没有办法做大肠镜，因为哈他一做哈就哀哀叫，他的那个气势太多，医生说他大肠里面可能几百上千颗息肉，不知道是哪一个是癌症，所以医生也不大敢跟他做，啊，他一做也痛，跟休克，他也是尿就是这样，自由基，啊，排不出来，做完才排出来，啊，大概再过了第二天还是这样，啊，到了后来到了十月八号第四天，啊，吸得清就排很多，我就是我刚才讲的，吸得以后呢，啊，脑雾消失，然后这个心头的那个石头压着就跑掉了，哈，啊。你看这个就是这样，其实说热疗哈，它是我们未来的一个最重要最重要的武器。热疗，深层核心热疗，不是做三温暖，不是做烤箱哦哈，是热到你的身体的酸跟自由基真的会排出来。那热疗机没有办法普及，就是收费太贵了哈。那因为医学中心的一些大机构，一台500、1000万，有时候要收好几万块做一次，啊，大家没有办法做啊。当然我们会想说看分时共享的方式哈，啊，把这个价格降低这样。好，啊，这边讲到这里，谢谢收看下一集，最后一集癌症自然疗法。